我昨天只是想点个外卖，结果手机先提醒我，七夕快到了。他怎么提醒你的？一打开，第一张图就是七夕双人套餐，2杯奶茶，2个小蛋糕，袋子还是粉色的。一个人能买吗？可以买。那就没什么问题。你准备一个人喝2杯，第一杯先喝，第二杯等一下再喝，然后5分钟以后也喝完了。也不能浪费。欢迎来到汉语微风，这里是一个可以轻松听中文、慢慢习惯中文的地方。我是月宁。大家好，我是奕晨。如果你以前没听过，七夕常常被叫做中国的情人节，很多人会在这一天约会、送花或者一起吃饭。所以一到七夕，大家就喜欢问：你有安排吗？听起来很普通，但这个问题有时候压力还挺大。所以今天我们想聊聊，七夕真的一定要约会吗？我昨天下班还路过一家花店，门口突然多了很多玫瑰，红色、粉色都有，走过去很难不注意。我最近也看到了。你进去了吗？没有，我就在门口看了一眼，看花。看价格，然后呢？然后突然觉得散步也挺浪漫的。我还看到一个男生站在门口，他拿着手机，一会儿看红色的花，一会儿又看粉色的。可能在问别人，你喜欢红色还是粉色？也可能在查第一次送花要买几朵。店员问他要不要帮忙，他马上说我再看看。这句话一般说明他还没想好，也可能还没看完价格。也有可能。门口还有个牌子，写着七夕可以提前预定。提前订很重要。我认识一个人，去年到七夕前2天才想起来订餐厅，前2天已经很晚了吧？前2家都满了，第3家终于有位置。那不是挺好吗？晚上10点， 10点，那不是晚饭，是宵夜了。他问女朋友：“10点可以吗？”他说：“可以，那我们8点先吃一点。8点已经吃了，10点还吃什么？”所以他们最后没去。下班以后，2个人在公司附近吃了牛肉面，本来想去浪漫的餐厅，最后吃面。但不用排队，吃完还出去走了一会儿，听起来反而挺轻松的。至少不用饿到晚上10点。我前几天在茶水间也被同事问你七夕有安排吗？我正在接水，听完愣了一下，杯子差点接满了。你怎么回答？我说还没有。旁边另一个同事马上说我有，我要加班，这个安排很确定，而且不用定位，也不用买花。不过完全没安排，也没提前说一声，会有一点危险。可能比花的价格还危险。比花的价格还危险。我真的见过一个完全忘了的人。又是你的朋友？这次真的是，去年七夕他和女朋友都要加班，本来说好周末再见，下午他突然问：“你今天几点下班？”这个问题已经很明显了。但他只回：“不知道，可能9点。”然后呢？过了几分钟，他又问：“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”这次应该想起来了吧？他看了一眼手机，回：“星期四。”真的？真的。我已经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后来他终于反应过来，马上问：“你晚上想吃什么？”已经有点晚了。他回了2个字：“随便。”这个时候的随便，一般不是真的随便。他先发了一家火锅店，他说第2天要上班，不想一身火锅味。他又发了一家烤肉店，他怎么说？太远了，还没找到第3家。2个人已经讨论了快半个小时。约会还没开始，人先累了。
最后9点多下班，他们在公司楼下的便利店见面。便利店，热的关东煮只剩下几样，他拿了2份，又在收银台旁边看到一个小蛋糕，就一起买了。还请店员拿了2把小勺子，这个细节还挺可爱的。但是蛋糕上写着“生日快乐”。七夕吃生日蛋糕，没办法，只剩这个了。他看到以后生气了吗？他先看了看蛋糕，又问：“今天是谁生日？”他怎么回答？他说：“我们的关东煮。”这个回答有一点奇怪。但他笑了。他们坐在靠窗的位置，一边吃，一边看外面的人拿着花走过去。别人抱着玫瑰，他们端着关东煮。关东煮至少是热的。他后来没再说什么吗？快吃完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明年早点想起来。”已经算很温柔了。对，他后来跟我说，最紧张的是他问第2遍时，他还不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。不过，就算记得七夕，去哪儿也真的很难。我以前和朋友约吃饭，4个人站在商场门口，每个人都说我都可以。然后呢20分钟以后，我们还站在那里。一个人想吃火锅，另一个人怕身上有味道，有人想去楼上，还有人已经累得不想走了。最后吃了什么？去了门口一家盖饭店。因为大家都想吃盖饭。不是，因为不用再选了。那如果是我不会问你想吃什么。那问什么？火锅、烤肉、盖饭，你选一个。如果对方说都不想吃呢？那我先问他还想不想见我。这个问题更危险了。那还是先别问。礼物呢？一定要准备吗？不一定要特别，买点对方平时喜欢的也可以。比如奶茶。可以，但是甜度别点错。我以前点错过一次。给谁？朋友。你刚才停了一下。我在想，他喝的是3分糖还是5分糖？看来记得还挺清楚。因为点错以后，他每喝一口都会看我一眼。这个压力也不比花的价格小。所以七夕前最常听到的，可能还是你几点下班？还有，我们到底去哪儿？好不容易决定了，门口可能还有20个人，还要排队。而且排到一半，天可能突然下雨。这个我真遇到过。这次不是听朋友说的。不是，我自己就在现场。好，终于轮到你啦。有一年七夕，我和几个朋友约好吃饭，位置已经定好了，我们还觉得不会等太久。结果呢？到了以后，门口还是一群人，椅子坐满了，旁边也站满了。有人拿着花，有人一直低头看手机。不是已经定位了吗？那天我才知道，定位只是让你可以在门口等。店员怎么说？先说20分钟，我们等完再去问。他看了一眼号码，说快了，前面还有12桌。12桌也叫快了？七夕那天可能算快吧。你们没有换一家？附近几家店前面不是20桌就是30桌，还有一家不用等，但走过去要40分钟。那还是继续等吧。结果等到一半，外面突然下雨了。一开始就很大吗？刚开始只有几滴，大家都没动。过了一会儿突然变大，门口的人一下全挤到里面，地上都是水。店员拿着拖把一直走来走去。那些花怎么办？旁边有个男生一直把花举得很高，他自己半边衣服都湿了，花一点没事。人可以湿，花不能湿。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。你们有伞吗？没有。朋友问我要不要去买，我说
都已经湿了，再等等吧。听起来不是一个很好的决定。后来雨更大了，我就知道。差不多1个小时以后，终于叫到我们。进去的时候，鞋和头发都是湿的。坐下来以后，空调一吹，还有点冷。至少可以吃饭了。还没有，服务员先说，今天有点忙，上菜可能会慢一点。所以还要等。对，那天主要的活动不是吃饭，是等。等位置，等雨停，等上菜。还有等拍照。谁拍？菜一上来，一个朋友马上说，先别动，我拍一张。第一张，他觉得桌上太乱。第二张，又拍到我的手了。你的手为什么在那里？我已经拿起筷子了。你太着急了。我已经等了1个小时，后来他终于说好了。我刚要夹菜，他又说，等一下，最后一张。最后一张一般都不是最后一张。又拍了3张。第一盘菜上来时还有热气，拍完以后热气已经没了。你没催他？催了。我说，再拍下去，它就真的变成凉菜了。那顿饭最后怎么样？味道还不错，就是特别吵。旁边每一桌都在聊天，服务员一直跑来跑去。我们说一句话，经常要再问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但照片看起来应该很安静。对。后来他把照片发出来，桌子很干净，菜也很好看，完全看不出我们等了1个小时。也看不出你的鞋是湿的。这个确实不用拍进去。吃完以后呢？雨已经停了，我们谁都不想再去别的地方，就慢慢往地铁站走。路上人少了一点，终于能听清楚大家在说什么。听你说完，我突然觉得七夕出门还挺累的。走到地铁站的时候，反而聊得最多。因为终于不用等了。对，我们在门口等的时候，还有很多外卖员进进出出。有一个人拿着3、4个袋子，门口太挤，转身都很难。里面的人在吃饭，他一直在送饭。旁边还有一个人抱着电脑，一边等位置，一边回工作消息。他看起来像来约会的吗？不像，从头到尾都没抬几次头。所以七夕晚上也不是每个人都在约会。当然不是，我们准备回家的时候，外卖员还在门口等下一单。那不约会的人，七夕晚上都在做什么？大部分人还是正常过，该加班加班，该回家回家。我以前有个同事，去年七夕加班到快10点，他坐进地铁，看到对面有人抱着花，才突然想起来，哦，今天是七夕。白天完全忘了。太忙了，办公室里有人提过一次，但他说的是，今天早点走，外面可能堵车。这个提醒很实际。他下地铁以后买了一杯奶茶，走到楼下时，花店已经准备关门，店员在往里面搬花，门口还吊着几张粉色的包装纸。那个时间应该挺安静的。对，他回家洗了个澡，换上睡衣，看了一集电视剧。第二天有人问他七夕怎么过，他说，我和奶茶一起过的。奶茶至少没迟到。而且3分糖，少冰，没有点错。那就很好。我还有1年是和2个朋友一起过的。特意约在七夕？没有，只是那天3个人都有空。到了火锅店才发现，旁边很多桌都是2个人。你们3个坐在中间？对，而且点的特别多。服务员看了一眼菜单，又看了看我们，问：3位吗？他可能想再确认一次。旁边一桌在拍花，我们一直看着锅里，等毛肚熟。店里放着很慢的情歌，别人安静吃饭，
我们3个在讨论最后一块豆腐是谁的，最后是谁的？谁夹得快就是谁的。很公平。吃到一半，店里还送了一个心形小甜品，特别小。3个人怎么分？一人吃1口，前2口差不多，最后一个人的明显大了一点。是谁？不是我。你回答得太快了。反正那天我们聊了很久，出来以后，3个人身上全是火锅味儿。浪漫的味道？不是，是辣锅的味道。也很明显。那你有一个人过七夕的时候吗？有一年下班后，朋友问我要不要出去。我走到商场门口，看见里面全是人，就直接回家了。连进去看一眼都没有？门口已经有人在排队了。回家做什么？点外卖，开电脑。那天外卖应该很慢吧？特别慢。平时40分钟，那天软件上先写60分钟，后来又变成80分钟。越等越久。送到的时候，外卖员一直说不好意思，他后面的衣服都湿了。我就说没关系，你慢慢来。他应该跑了一晚上。我拿着炒饭和可乐回家，朋友在游戏里问我今天不出去吗？你怎么回答？我说我刚刚已经出门拿过外卖了。那不太算。我还坐了电梯。好吧，算你出去了一小会儿。那天本来和平时差不多，我一边吃炒饭一边打开朋友圈，结果往下看了几下，突然全是花。白天还没什么感觉，晚上大家一下都开始过节了。对，街上是什么样我不知道，朋友圈看起来特别热闹，尤其是晚上10点以后。真的，我那天刚吃到一半，朋友圈已经全是七夕。而且大家发照片的时间还挺像，8点多有人发餐厅，9点多开始发礼物，10点以后就有合照了。你观察得很认真。不是我认真，是打开手机以后一直看到，第1张是花，第2张还是花，往下滑。又是一束花。看到第5束以后，我已经快分不清是谁发的了。至少颜色不一样。还有人只拍桌子，2杯饮料，2份甜品，中间放着一小束花。看到2杯饮料，大家是不是就开始猜和谁在一起？有时候会，照片里没有人，也没有字，反而更容易让人猜。我认识一个女生，去年发了一张很标准的七夕照片，桌上有花，有蛋糕，后面的灯也很好看。花是谁送的？餐厅的。餐厅送的？不是送，是借。服务员拿着一束花，一桌一桌，问：需要拍照吗？拍完还要还回去。对，他拍完，服务员马上把花拿给旁边那桌。那束花一晚上应该很忙。而且每一桌的照片里，他都像刚刚收到的。下面有人问是谁送的吗？好几个人问，他没回答，说解释，大家可能会更关心那束花。也是。不过我认识的另一对情侣去年什么都没发，2个人下班后见面，本来只想去超市买水果，然后呢？最后推了一辆购物车出来，里面有一大袋零食，2盒冰淇淋，还有1瓶洗衣液。七夕礼物是洗衣液？不是，家里的刚好用完了。这个理由很真实。他们在冰柜前站了10分钟，一直不知道买哪种冰淇淋。最后选出来了吗？没有，所以买了2种。结账时发现其中1盒打折，又回去多拿了1盒。所以最后是3盒。对，本来只想买水果，最后水果反而最少。去超市经常会这样。回家以后，他们一边吃冰淇淋，一边看电影。他本来想拍照，看见桌上的零食袋和洗衣液，又把手机放下了。洗衣液
确实不太容易排除七夕的感觉。第二天还有人问他：“你昨天一个人吗？”他怎么说？他说：“没有啊，我还和他一起买了洗衣液。”听起来不像约会，但确实是2个人一起过的。而且还有3盒冰淇淋。这个比较像过节。那你刚才看朋友圈时，有没有突然想出去？有那么几秒，我看到一家很好看的餐厅，认真想了2秒，然后呢？又看了2秒，一共4秒。然后继续吃炒饭，饭还热着。如果炒饭不好吃呢？那可能会多看一会儿。那你今年七夕准备怎么过？先看看有没有人约我，如果有人约呢？再看看餐厅要不要排队。你呢？一起吃饭、散散步就可以，不用去特别贵的地方，也不用拍很多照片。菜可以直接吃吗？可以先拍一张。我就知道，真的只拍一张？这句话我听过。所以，七夕一定要约会吗？不一定，想见面就见一面，不想去很挤的地方，也可以换一天。没有特别安排，也可以去买2种冰淇淋3种，还有洗衣液。这个不能忘。今天最后把3个刚才一直听到的说法再留一下。你七夕有安排吗？就是想知道你那天有没有计划。还有不一定。有人问，七夕一定要约会吗？你可以说不一定。如果想出去吃饭，还可以提前定位，就是早一点把位置定好。不然可能只剩晚上10点。然后8点还要先吃一点。不用背，听熟就好。那你呢？七夕那天会怎么过？你可以用一句简单的中文告诉我们：我想和朋友吃饭，或者我想在家休息。也可能是我还没有安排。欢迎在评论里告诉我们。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。拜拜。拜拜。